哎呀，看什么这组哎？你要打不进就打去外面来，不要打去里面，打去里面，我们还得吃哎。都是你要搞笑哎！去外面吃了，你也这样子吗？一点礼貌都没有。你看，那手指头又把笔 A 啦，是吧？还不快点拿出来！他上你这个爸爸，我是服了你啦！爸爸怎么啦？不要睡啦！快点起来啦，煮饭啦！让你们喝那么多酒，好高兴喝啦！快点起来！快点起来喽！快点吃火锅！啊，不可这样！是幸福，什么叫相爱？什么才是永远和未来？看不到的情，摸不着的爱，看不见的幸福，甜蜜和期待。我要下来了，我大就要走了。你要吃这个啦？下次回来我再买肉给你，拜拜。爸爸，水龙头漏水啦！漏水啦？在哪里啊？在外面。
机关才能道歉。我已经关水啦。好的，真棒。杜雞、做雞、有雞、白雞、白雞、老雞、老雞、血雞、肥雞、燒雞。燒雞。好咯。锅着火啦！爸爸，锅着火啦！锅着火啦！爸爸，我们家的锅着火啦！快点起来，快点起来！哎呀，对防火要是这样。还睡什么睡？一天到晚就是睡，哼！爸爸，现在我学你了，你是什么感受？做人不能担心，知道吗？要知道一家人要分着吃，这样才像一家人。来，我分你一个。妈妈呢？谢谢。不客气。打我，打哪里啊？打屁股。喂，啊，好的，马上马上。妈妈，我错啦。你有听话没有？对啦，还惹妈妈生气吗？不惹了。
得了吗？听话没有？听话啦。听话就可以站起来。妈妈，录一到了，能给我买玩具吗？你听话吗？听呀。听话，咱就不买。不听话。不听话，你还想买玩具？哎呀，妈妈，那你要我怎么说呀？不是在套路我吗？要告诉外婆，让她收拾你，老是欺负我。哼，我不爱你了。叫你不要喝那么多的酒了，每次都喝醉才回来。你看，手机还是睡觉了吧？还穿什么老鞋？干嘛呢？你都失败啦！你要喝水吗？那水来啦！一个几十岁的人了，让我3岁的娃来照顾你，传出去，丢不丢人？然后你出去喝酒，悠着点吧。去睡觉啦。在一瞬间，有100万个可能。等到满头白发，孩子们都长大，我陪着你去看天涯海角的浪花，等那青丝落下。老爷爷，我回来了。一起去看夕阳染红霞。快点吃了，等下年了。那条大路，打一本房。我也愿意看你画当初的情话。你怎么啦？到有一天你慢慢长大，也许我的喝水。干枯。无论你的繁华蔓延何处，不要忘记脚下那片泥土。我知道你的辛苦，明白你的付出，却忘了如何跟你相处。我们都不善表。爸，你干嘛？到手剩下的饭呀。你没有煮过米浓吗？什么美容啊？米浓楚河热渣糊，汗滴阁下肚，谁吃白兔沙，粒粒皆辛苦。爷爷奶奶在家住脸多辛苦，你早上大宝不洗头吗？要爱惜脸时，知道吗？好，爸爸知道了。爸爸，哎呀，你看什么珍珠哎？恶心死了！我要买胃口吃饭了，能不能讲究卫生？不是有厕所吗？干嘛不呕到厕所去？哎呦我的妈！妈呀！也够恶心了！你看你吃了这些骨头，能不能装到碗里面去？讲究一点卫生啊！我是更恶心了，不服啊！来，儿子补补。啥呀？这个是鸡冠，吃了能当官。
人家杨洋都当上班长了，你也加把劲呗。爸，我可不吃，给你吃吧。爸，你给你吃没有的大市场啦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的。爸爸，你看你的鞋子就放外面啦。哦，说这里对吗？人家来我们家里，可是你们鞋是放在这里，一点都不讲究卫生。干嘛不放到鞋柜里面？那你帮爸爸把它拿到鞋柜里面就得了吗？自己的事情自己做。好，洗好了。好的。吃饭啦。等一下，爸爸洗一下手来。洗什么手快点去吃饭啦，太热啦。好的是你爱吃的可乐给你吧，爸爸。爸爸，这是你爱吃的就交给你吧。你别笑。你真的吃吧，爸爸。下大雨了。不是，今天晚上你脑子没发热吧？你才发热呢！我在厨房拿钱后，在床上看手机。我去帮忙一下。我穿什么的鞋？一点都不懂妈的屁股。姐姐，晚上你就吃这些吧。爸爸，这是给所有人的事情给你吧。我听妈说，你这不要你到啦。爸爸，为了这个家，你辛苦了，给你吧。是的，爸爸做工作点子吧，不要。你拿着吧，拿着吧。你别叫了，你别叫了。先妈听到了，妈就不开心了。给你吧，给你妈，拿着吧，拿着吧。爸爸不要哭，爸爸不要哭，爸爸不要哭，不要哭。哎呀，看什么这主你要打不进就打出外面来，不要打去里面，打进里面，我们还得吃都是你要搞事知道你这样子吗？一点礼貌都没有。你看，那手指头又把笔 A 啦，耳细娃，还不快点拿出来？看上你这个爸爸，可是服了你啦！哎呀，
上啦，闹心罢了，哎呀，难受啊，这疙瘩够不着啊！哼，昨晚在外面，我都叫你少喝一点呢、单喝一瓶啤酒下去，脸就红否否，喝又喝不得多少。还猜马输先，输了你还不服，还说这点东西，我就不信了。现在你这种情况，应该信了吧？起不来了吧？BBQ 了吧？以后你再这样多一点，改定。爸，我要睡了，快点起来啦，煮饭啦！让你们喝那么多酒，我出去喝酒了。快点起来！快点起来喽！我老了，你会养我吗？会呀，当然会呀。哎呀，我没挣到钱。我去努力我做钱。恭喜吧，既做我既要饭，也不会饿着你。要不到饭呢。你怎么一直要不到？我帮你去喝几杯吧，这让你满意了吗？这杯外饭钱没用的。早上，明明去幼儿园上学。明明在校门口遇见了老师，笑着跟老师说：“老师好，请问明明跟谁打招呼？”老师，明明对老师说了什么？老师好。明明在哪里遇见老师？校门口。明明什么时候去上学？早上。笑死好，不过刚刚读到鱼母鱼，爸爸妈妈毕业了，谁来对一下？那个妈妈。在哪里啊？我反弹啦！
河雞，個矮雞，河雞，老雞，老老個矮雞，老雞。哪个是五呀？这个放上去吧。 2、4、5，明白吗？可以啦。 5减2等于几？ 2、3等于3。真棒！哎呀，刺挠啊，说不上啊，闹心罢了。哎呀，难受啊，贼疙瘩够不着啊。锅着火了！爸爸，锅着火了！锅着火了！爸爸，我们家的锅着火了！快点起来，快点起来！哎呀，别烦我，我要睡觉。妹妹锅都着了，还睡什么睡？一天到晚就是睡，哼！爸，现在我学你了，你是什么感受？做人不能担心，知道吗？要吃的一家人，要分着吃，这样才像一家人。来，我分你一个，妈妈吗？谢谢。不客气。爸爸，我想看电视。做个专注力训练，做对了我给你看。叔叔开车去野山，看见了鸭子，请问叔叔看见了什么？鸭子。叔叔要去干什么？野餐。叔叔是什么去野餐呢？开车去。谁看见了鸭子？为什么玩听觉训练卡的孩子格外聪明？因为3到12岁这个时期的孩子正处于逻辑思维的敏感期，对学习探索新事物很好奇，是智力开发的关键期。这种开放性的训练卡能开发孩子的思维，可以在不断的提问中锻炼孩子的专注力和逻辑思维能力。tôi được biết bo 什么？ biết bo 背包？ tôi cây hang 什么？ cây hang 给哈？ Ờ 妈妈给你钱。妈妈，你拿着吧，你拿着吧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你不要跟爷爷说，给钱给你哦，不然爷爷知道了，偷偷拿去买酒喝。奶奶，那我就去陪过喽。妈妈，起来！妈妈，你怎么了？爷爷，爷爷，保护爷爷，你看见我爷爷吗？ mày ra chơi 我奶奶摔倒了，找不见我的爷爷， yêu cái là sao sao 在那边。
爷爷给你鼓，谢谢你。不辛苦啦，你吃吧。听觉训练开始啦！妈妈买了2个蛋糕，姐姐吃了草莓味蛋糕，妹妹吃了巧克力味蛋糕。请问谁买了蛋糕？妈妈，妈妈买了几个蛋糕？ 2个，姐姐吃了什么口味的蛋糕？草莓味，谁吃了巧克力味蛋糕？妹妹。这位奶奶，你看到我奶奶吗？小外婆，我来看你了，我想你了。你在家吗？等到满头白发，孩子们都长大，我陪着你去看天小外婆，你的脚不方便，你就不要下来了，上去就得啦。我们都老啦，相依相伴，一起去看夕阳染红霞。你要到了，但是没有买老鼠啦。你要多吃肉，多吃饭，多吃干肉。一笔画当初的情话，等你转。